Hello， 大家好，这里是非线性，我是 Jason。 前阵子啊，看到一篇网络上的报道，在说购买之后啊，后悔的家电啊，总共有哪些？那统计了、前六种出来，分别是啊，烤箱、洗碗机、气炸锅、空气清净机、咖啡机，还有扫地机器人，总共六种。而这前六名后悔的家电里面啊，除了咖啡机我没有用过以外啊，其他的我都用过。而第二名的洗碗机啊，我之前也拍过一支影片啊，来分享我的使用心得。那看一看报道里面啊，网友提到的意见啊，就是碗盘没有摆放好的话，容易会有积水。这个我也会遇到，但是情况真的是非常少。摆放碗盘的时候啊，只要稍微注意点啊，就可以减少这种现象。而另外一个意见呢，就是放进洗碗机之前啊，要先冲洗。虽然 Bosch 啊有拍过影片啊，来告诉你说，其实碗盘啊是不需要再冲洗，直接就可以放进洗碗机里面。但是从官方的影片上面看啊，其实它的碗盘上面都只有酱料的部分，但我们一般吃饭的餐盘上面啊，一定就会有饭粒或者是菜渣或者是鱼骨头、肉末等等的。的确啊，在少量的情况下，你是不需要特别去冲洗掉这些东西的，你的餐盘一样可以洗得干干净净。但是啊，你就必须啊额外再花时间啊去清洗你的洗碗机下面的过滤网。所以我实际使用上呢，也是一样会先用水冲洗啊，再放进洗碗机里面。但是我的洗碗机啊是厨下式的，它的位置啊离琉璃台啊非常的近，所以啊我在冲洗完之后啊，马上就可以把它放到洗碗机里面。而你是独立式的，放的位置啊可能离琉璃台啊又有一点点距离的话，那你冲洗完的餐盘啊要再拿过去，可能就会让水滴到地板上。如果是这样子的情况，那的确是可以想象的出来为什么网友会提出这个意见。所以在规划摆放洗碗机的位置的时候啊，的确是需要花一点时间啊好好的想一想。而另外一个呢，我想要分享的就是第六名的扫地机器人。像我这种啊不喜欢穿室内拖鞋的人啊，地板啊到底干不干净啊，其实脚底啊都会那种沙沙的感觉啊一清二楚。但自从啊使用扫地机器人之后啊，这种感觉啊真的就不存在有了。而每个礼拜呢，从集成盒里面啊清出来的垃圾量啊，差不多就是这么多，一点都不夸张。看一看里面的成分呢，不外乎啊就是毛发、家里面的寝具啊，或者是衣服的棉屑，以及一些少量的杂物。当然，扫地机啊不可能把你家的每个角落啊都打扫得干干净净的。但是客观的来说呢，家里最常出现的毛发、棉屑啊，掉落在大部分的动线上的呢，都已经被扫地机给处理掉了，已经算是帮了大忙了。像家里的杂物越多啊，就越会影响到啊扫地机发挥它应该要发挥的效果。像是拖鞋呢，就应该放好。那小朋友的玩具呢，晚上啊，我也会带着他们啊，把它整理好。另外有一些东西啊，我是不会留着啊，等扫地机来扫。像是吃饭的时候呢，掉下来的米饭或者是食物，我都会在餐后呢，就立即把它收拾干净。这些东西啊，等待扫地机来扫，除了可能效果不好以外啊，也有可能让你的扫地机啊引来一些小蟑螂啊，或者是蚂蚁等等的。所以呢，我也不会期待啊扫地机啊去把这些事情做好。但是他只要每天啊帮我把毛发、跟棉屑啊打扫得干干净净，对我来讲就相当的足够了。所以看到报道里面啊网友的意见啊，就让我想起啊六七年前啊刚买扫地机的时候啊，家里啊有人来拜访啊，问说。你有扫地机哦，那这东西好不好用呢？我一定啊都是告诉他很好用啊，很推荐你购买。然后啊就遇到一个朋友啊，他跟我买一样的牌子，是小米的，也不是特别贵，但也不至于是没有听过的产品。但是跟他聊一聊使用情况啊，他说好奇怪啊，常常宕机不会动，不知道啊是不是买到机网了。那有一次啊去他家拜访，顺便看一看他扫地机的情况，发现啊他的机车呢是满的，而且啊他的主刷上面啊缠绕着各式各样的毛线跟头发，可能是这样子的原因啊，导致他的扫地机啊常常就会停下来不动。那其实扫地机啊有这些状况啊，他都会透过手机 APP 啊发通知给你。不过这个朋友啊对 APP 的操作呢就不太熟悉，所以啊他常常啊就忽略了这些讯息。那问他说，你不知道要清理主刷那就算了，那集成盒要到你总该知道吧？结果啊他回答我说。集成盒三天前才到过啊，怎么这么快就满了，有过麻烦的。可是这不就代表说你家的确就是这么脏啊，可以扫出这么多的垃圾吗？那看一看他家的角落啊以及地上啊，的确是会出现一些杂物了。那这些杂物啊可能当然就会去增加扫地机啊去卷入一些奇怪的东西啊，让主刷卡住的情况就会增加。像我家呢有铺地毯啊跟巧拼板，扫地机经过的时候呢的确啊会多绕几圈。
当然也不要对产品啊过度的期待，例如啊买了扫地机之后啊，自己是不是这一辈子啊就不用再扫地了。把握大部分的优点啊，接受少部分的缺点，这样才能找出啊最适合你自己的东西。今天的分享就到这边，希望可以帮助到你，我们下次再见，拜拜。